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奇。现在过去收一下长内龙，放置2天了，不知道收获会怎么样。出发了。本来这里是有条小路走进去的，但是这边的牧草还有这边的甘蔗全都把路盖起来了，从这里走的。 前面这条沟渠有一个，这条沟渠1年4季水都不会干的，因为它上面有一个大深潭，到下面有几个深潭，上面这个深潭地势较高一点，就水就流往下面的深潭。再去看一下，到底有没有收获呢？ 哇，收了，看一下。哦呦呦，哇，你看，鲫鱼，哟，这什么鱼？哦呦，罗非鱼，啊，还赶到了一条鲶鱼。下面的水都是暖的，这种水，因为上面我绑住了，从前面收过来。 过江龙，哎呦，好多的这种，你看，这种离体竹的叶子，哎呦，小鱼，哇，呜。 哇，这条什么鱼？这条，哇，好大这条，把它解出来先。哇，中奖了，应该是斑鱼。哦呦，罗非鱼搞到，哇，这条你看，哦呦，这条大这条，收回去。 收获不错哦，这一个，哇，哦呦，罗非也有些小鱼，拿上去，哦呦，这条你看，哦，几斤都有了，哇，装进水去，倒出来。 哦呦，这一条，哇，这一条大斑鱼，哦呦，这一笼收获也不错，哎，还有些小鱼在中间，不管了，哇，鲶鱼，哇，刚吓我一跳，我以为说是什么鱼呢，看到这个头，哦呦。 收了些，哇，罗非鱼，爽了，又有一锅靓汤了。鲫鱼，哦，还有些小鱼就不拿了，小鱼就扔掉。哦，收获不错哎，我那天带过来的鱼料用完了，我还剩一些这种方块料，我也。 再投下去，下次再过来收。装进去，装2个，继续放下去。
好了，还有一个在大河里面，过那边去看。到这里算了，那里离的水太近了。哇，哦有一条鲤鱼，哦还有几条小飞飞，收起来。哎呦呦！哦有一条小飞飞游到上面去。哎呦呦！哇有一条埃及糖脚鱼，我也有几条飞飞。我这个埃及糖脚鱼不错，拿上去倒出来。把它倒出来。小飞飞的鱼，哎呦，那像这种罗非，哇，红飞飞的这种，你看肚子。哇，你看这条埃及糖脚鱼，鲤鱼，这种鲤鱼漂亮，这种鲤鱼，爆桶了。埃及糖脚鱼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哦，拿捏死死的都被它挣扎了，我就不信抓不起你。跑啊，看到没有？哟，它的，哇，看它的鱼鳍这里，太猛了！哇，你看它的这鱼鳍。小的时候应该是受过伤，现在已经愈合了。你看，哦，漂亮这条。哦呦，可以了。再加些料，重新放下去。哇，这些罗非也漂亮，7、8斤鱼都有了。回去。好了，回去了。希望下次过来收的时候也能够有一个好的收获。本期视频垃圾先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